好多。笑了，哈，那女的可能有点笑了。谁不知山里的蘑菇香？高雨桐，你画个猪仔，哈哈哈。有时候买的贵，有时候买的便宜。完了，干嘛有点落去了我？这小心的慢点走，有雷达。你们腿都疼了，还到吗？算了，不要两顿了。知道了不？赶紧拍拍张照片啊！这样子，丰收完了哦。